赶快起来，准备好出门去看我的好朋友。他有点点神秘，我爱他，因为他是为你可爱的小熊。快快乐乐，整天寻找蜂蜜，为你可爱的小熊。他爬上又爬下，在那棵蜂蜜树开开心心歌唱，从来没有烦恼，这就是他的生活。可当寂寞没有人来陪伴，陪你歌唱跳舞，他会突然出现，为你可爱的小熊。无论到哪里，哦，我们跟随你。